榴莲盲盒，哇，这个大，两个盘子，两个，这么一个，啊，手烂了，手太痛了。三块，这边还有应该，哇，这个好大，哇，四块，这边应该还一块，这边还一份，哇，这个也蛮大的，看，这个蛮大的，一共拆出来五房肉，这一个榴莲25一斤。150多，来一块，好香啊，特别甜。哇，这个好大一块，这个留给我妈，哇，前面造了，明天再买一个。就这块大，这两块大，这留给我妈。